近日，一个叫做“这属于我们”的菲律宾民间联盟声称将在12月5日出动40艘渔船，把补给物资送到坐滩在我国南沙仁爱礁的马德雷山号上面。仁爱礁位于我国南沙群岛东北方向。1999年5月9日，在美国轰炸我驻南联盟大使馆的第二天，菲律宾偷偷把马德雷山号开到了仁爱礁，并凿穿船底，声称意外触礁，非法坐滩在仁爱礁，然后就一直赖在这里了。这种趁人之危、落井下石的行为简直是无耻之极。我们看一下谷歌地图，这里就是仁爱礁，菲律宾的船就在这儿。这是马德雷山号现在的照片，我们可以看到船身千疮百孔，锈迹斑斑，离伞架不远了。马德雷山号最早叫哈尼特县号坦克登陆舰，是美国在1944年制造的。1976年美国越战失败之后，将它移交给了小弟菲律宾，到今年已经是79岁高龄了。这破船坐滩以来，菲律宾方面不断运送补给物资以及船体加固材料，受限于我国当年的海军实力，确实是鞭长莫及。近10年以来，我们的海上力量迅速加强。2014年，菲律宾与我方达成协议，只能基于人道主义精神运送生活补给物资给船员，不能再送加固材料了。我们的意图也很明显，在南海高温、高湿、高盐的环境下，这船早晚得解体。现在还能勉强用船舰搁浅的借口赖这儿，等解体了，你总不能说一堆废铜烂铁搁浅了吧 ？OK， 我们回到正题，菲律宾40艘渔船来搞事儿，这事儿中国有招吗？当然有，来给大家看一下我国的海警船，配备了76毫米舰炮，还有高压水炮、激光武器等。第二张照片是我们最新的3000吨级海警船。一般来说，1000吨级以下称之为艇，1000吨到3000吨之间称之为护卫舰，3000吨级以上称之为驱逐舰。我们这个3000吨级的海警船是真不赖，嘿嘿。2022年8月份，解放军在围台军演期间，菲律宾故技重施，想搞偷袭送物资，派了9701号舰，但在我们的海警船揭开炮塔防雨布，露出76毫米舰炮之后，灰溜溜的跑了。2023年2月6日，菲律宾又来搞事儿，这次被我军使用激光武器照射，菲律宾船员致盲了，又灰溜溜的跑了。2023年8月5日，菲律宾前来搞事的船只，在我海警船一通高压水炮的正义警告之下，再次跑路。12月5日，我国海警会使用哪种方式进行驱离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本期熊猫看世界节目到此结束，欢迎关注、点赞、评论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